火锅底料，还有点纯牛油料，葱姜，再加一点干辣椒，加开水。虽然现在天热了，也不妨碍我们来顿火锅啊。空调已经开好了，还是老样子，准备了一个油碟，先来下点白千层，大片的也来一块，烫个10来秒就可以了，不能烫太久。你们有多久没吃火锅了？先给你们来一口。嘎嘣脆，太香了这一口。大片了，这个更脆，但是呢，白千层会更有味道一点，因为好多风洗裹满了调料。先把这个耗儿鱼煮上，还有点火箭鱿鱼，加上一点丸子，然后就到这个超大片的肥牛了。来吧。我吃火锅啊，基本上都是荤菜为主，所以我很少到外面吃。到外面急头白脸吃一顿，消费属实有点高，还是家里有性价比。这肉吃着一点都不柴。太香了，还做了一点瀑布土豆丝，好长，脆的，有点像说面条的感觉。今天这火锅底料也是特辣的，但是吃着还行，到现在还没有爆汗，有可能是开了空调的原因啊。这耗儿鱼好嫩啊！哇，直接先拌封底。
最后再来点主食，弄块方便面，荤的也再来一点。这一盘子下去就差不多饱了。吃火锅不来点主食，总感觉有点不踏实。这完全是属于吃肉吃饱了。